我要打假的是歌舞员大师这个人，我要用我20年的功力硬扛歌舞员大师10下还有10腿。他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啊，不撞南墙不回头啊。我告诉你，那个威力就像炸弹一样，我跟你说，你要硬扛我现在我也没办法。大家好，欢迎来到搏击相对论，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订阅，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今天咱们继续看大型电视连续剧《寸拳凤吟》系列。众所周知，从去年开始，妙峰就要说打假歌舞员，直到今天，也就是2024年的4月22日才终于落实了。不过妙峰这次玩的有点大了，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从马楼开始只喊出了50万，然后又到一号孤狼还有老顽童，从没有让对方打过自己，但是这次妙峰把自己给豁出去了，要硬扛歌舞员的10腿和10掌。腿的话还好说，掌的话估计妙峰自己心里也没底儿，因为妙峰之前也没有尝试过。对于歌舞员的掌上功夫，神沼大罗最有发言权，因为神沼大罗之前拜访过歌舞员，我之前也发过一期，神沼大罗练过铁臂功，所以他选择和歌舞员硬碰硬。好，罗师傅的胳膊是我见过最硬，厉害，非常厉害。绝对知道歌舞员有几斤几两。当然了，妙峰是一位非常聪明的人，在出发之前，应该是4月20号晚上，妙峰连线神沼大罗，询问歌舞员那一掌的威力怎么样。我们来看一下，威力很大是吧？他那个威力很大是吧？我告诉你，那个威力就像炸弹一样，我跟你说，你要硬扛我现在我也没办法。你怎么这样说呢，大罗？人家歌舞员说的是十掌，剩下的那5掌你替他扛吗？如果你不替他扛的话，我建议你还是严谨一点，10下就是10下，少一下都不行。当然了，妙峰也做好了最坏的打算。手臂会不会断呀？感觉悬空的话倒不至于断了，但是会严重受伤。我跟你说，真的会严重受伤。我练了11年铁臂功，我是他第一个把我打疼的人。看来真是有实力是吧？那个就不是有实力那么简单，是相当有实力。我不信，我感觉你肯定是收了歌舞员的钱才这样说的。你以为妙峰是泥捏的吗？人家妙峰可是练习过少林传统功夫铁臂功的人，比你的功夫不知道要高到哪里去了。哎，这位靓仔，你在练什么功夫啊？我在练习少林传统功夫铁臂功。所以妙峰完全有自信，也有能力能够扛歌舞员10掌。他能够2掌把一个那个咏春拳的那个木桩子打断，你可想而知他那个实力多强。不要管这些了，妙峰相信自己就可以了，让他随便打，就算手臂扛不住的话，咱还有扳手呢。派了一个超大的扳手过去，被他几下子就干弯了，这是什么概念？那个扳手没有那个小腿的骨头还要大，我跟你说，和小腿一样，比骨头还大。我就是看他劈了个扳手，他那个威力很大。他那个手很正常啊，打人很疼啊。你就是说，如果真的受不了的话，也不要硬扛。受不了肯定了，如果受不了肯定了。欺负这人，千万不能做到那个死要面子活受罪，那个不要。对，大罗，你开玩笑吧？少林妙峰，你以为少林2个字是白叫的吗？等到23号，妙峰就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少林铁臂功。然后时间来到4月21日的12点12分，大罗刷到妙峰要打假歌舞员的视频，表示自己也要去凑个热闹。我们来看一下。不知大罗为何笑得这么开心，原来是大罗看到妙峰已经买好机票要来找歌舞员了，可把大罗给笑坏了。大家好，我是妙峰，我已经买好了去北京的机票，4月23号我将前往北京去登门拜访歌舞员陈霍老师。你们看啊，这个妙峰啊，妙大侠要去歌舞员那儿啊，我之前也去过那儿，我挨了几下，我知道那是什么感受啊。所以大罗以过来人的身份对妙峰此次的打假做出了评价，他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啊，不撞南墙不回头啊。我也去现场凑个热闹，我现在就订机票。哎呀，好家伙，这下有好戏看了。妙峰22号到，大罗也22号到。OK， 机票已经订好了，22号我去现场啊，然后23号现场观看。妙峰，23号见。
看到大罗发出爽朗的笑声，是否就能预测妙峰当天的下场？我心里不知道，但是感觉大罗已经能够预见了。然后时间来到下午的3:05，妙峰表示打假之路明天出发，23号要当面检验歌舞员大师是不是真的有这么厉害。我们来看一下，我的武林打假之路明天出发，这一次我要打假通臂拳高手歌舞员陈阔大师。好家伙，之前还说拜访呢，现在直接就说打假通臂拳高手，并且直呼其名。最重要的一点是，妙峰提前说明了自己是针对人，并不是针对这个门派。首先声明一点，通臂拳它是没有假的，它是一门传统功夫。我要打假的是歌舞员大师这个人。人家歌舞员怎么你了，老是这样针对人家，人家把我拉黑了，我也没说啥呀，是吧？网上那些网红博主一个二个去挨了2掌，轻轻踢腿就痛得哭爹喊娘，我怀疑他们是在搞配合演戏欺骗粉丝，我就不相信他那个爆发力有这么强。你说的对，妙峰，我也不信，他们全都是假的，全都是搞剧本，只有你去才是真的。就让他们师徒随便打，让歌舞员打完，再让他的徒弟打。那个身高2米、体重300斤的小宝，一看就是虚胖，并没有什么实力。我感觉凭你的正宗少林铁臂功，完全能够扛住他们师徒所有的攻击，并且毫发无伤。其实妙峰本人也是这样认为的。我要用我20年的功力，硬扛歌舞员大师10下。还有10腿，请大家拭目以待。我说的。另外，妙峰也公布了准确的行程。另外啊，我是23号去找歌舞员，我明天的22号，我提前一天去，就是为了防止时间赶不上。这个做得好，没毛病，计划没有变化快，提前到就能避免很多问题的发生，并且还有大把的时间去购买道具，例如扳手等。明天去到北京，我会直播去买2把扳手，然后带过去，让歌舞员大师现场展示，必须真实。其实扳不扳手都无所谓了，我主要是想看看你的正宗少林铁臂功，感觉要比通臂拳强。然后时间来到4月22日，也就是今天的上午8:39，妙峰登机之前发布了一个视频，表示现在从珠海出发，前往北京拜访歌舞员，当面领教通臂拳的威力。我们来看一下，我现在从珠海机场出发，前往北京去拜访通臂拳一代传人歌舞员大师。网传他的通臂拳高深莫测，有很多网友也想看我去跟他碰一碰。对，虽然说他的通臂拳高深莫测，但是我感觉你的少林铁臂功比他要更胜一筹。我看到网上很多网红博主还有很多武术圈的大咖去拜访他，都没有扛住超过3下的。我呢想挑战一下自己，我要硬接他10掌，还有10腿，看看我能否扛住。没问题，你绝对能扛得住。我感觉最好让大罗扶着你会更好一些，不管会出现何种突发状况，我感觉一定要走完这个流程，也就是挨完10下才行，少一下都不行，只能多不能少。另外大家都知道传统武术圈有很多网上很多大师啊，以传统武术为幌子，利用一些江湖卖艺的小把戏欺骗粉丝，去误导大众。那些假大师把传统功夫搞得是乌烟瘴气。我呢也想寻找到一位真正能代表传统功夫的真大师，请大家拭目以待。妙峰说的非常对，我感觉妙峰此行的目的主要是想证明自己才是那个真正能够代表传统功夫的真大师。写完这个稿子的时间是2024年4月22日的下午1点左右，发出来估计得3点了吧，妙峰差不多就到北京了。另外本来是约好的23号去拜访歌舞员老师，所以呢我提前一天过去，免得时间赶不上。请大家
估计他和大罗会提前碰面，明天一早就会去拜访歌舞园。听小道消息说，这次拜访不会直播，大家只能看他们后面发布的视频，也不知道真假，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其实我最期待的是妙峰正宗的少林传统武术铁臂功对战传统武术通背拳，打不打扳手的真无所谓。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可以在下方留言讨论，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一下关注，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精彩资讯。下期节目更精彩，谢谢大家。